既然撞上了，不如借此机会让韩子昂提出和初韵分手。既然二位都这么好奇，那就一个一个问吧。二位谁先？你们什么关系？要不你俩互相回答吧。行。初韵是我的未婚妻，双方父母规定的婚约。子昂，你不是说你不喜欢你的未婚妻吗？我没说不喜欢，我只是说我们还不够了解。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我跟初韵是在咖啡厅认识的，我们互相喜欢。初韵，我们单独聊聊。没什么好聊的，既然被你发现了，那你说怎么办吧？文燕，你先回去，让我们单独聊聊。凭什么？你怎么不走？你现在根本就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你在这儿只会添乱。我添乱？我跟他相处的好好的，现在添乱的是你吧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她是我未婚妻。未婚妻？你说是就是。你问问他答应了吗？他答不答应都跟你没有一毛钱关系。你根本就不懂他。别吵了，我累了，我需要休息，你们赶紧回去吧。初韵，我知道。你也走。这两个男人真难搞，吵死了。搞什么？没什么，学做蛋糕。哦。我还是说你不能用你们星球的行为准则来要求我。哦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随时喊我。你慢用。一杯拿铁。好。你还来做什么？文燕，对不起啊。我本来打算和韩子昂解除婚约后再来跟你说，没想到竟然撞到一起了。你可不可以原谅我？你玩弄韩子昂的感情，现在还来找我原谅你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做的还不够明显吗？当然是想挽回你了。我会和韩子昂分手，和你在一起。和他分手？他人不也挺好的吗？再好的人，不合适就是不合适。您的拿铁咖啡。你慢用，我先去忙了。也不知道柳谦到底用我的身体做了什么。
昨天有发生什么奇怪的事情吗？明天上午10点的约会，别忘了，我们广场见。难道什么都没做？好。你等很久了吗？没有，我也刚到。我们约会为什么在这里啊？想起了第一次约会的事情，挺有意思的。把这个广场给我买下来，改名为初韵广场。我还要天上的星星，有一颗叫 A0295，我要用我的名字命名。初韵广场。初韵广场？你不记得了？第一次约会，难道是柳谦说的？我记得，我就是刚才没想起来。走吧，电影要开始了。接下来想干什么？吃饭。行。哇，真漂亮！你看，来，爸给你拍一张。想玩吗？陌生到陌生距离被称作光年，那一秒的遇见，数不尽星球在你我之间坠落，只为那短暂的闪烁。难道我们最后真的会互相伤害，走到柳谦说的那一步吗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先上楼了，你回去吧。初韵，你还记不记得那天晚上的事情？那天晚上，什么事情啊？没事，你回去吧。还是把事情搞清楚之后再说吧。主人公2个性格是因为外星人。韩子啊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们进去聊吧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说吧。你漫画画的怎么样了？还行。我发现你写的外星人的剧情挺有意思的。外星人？漫画里似乎提到了一个戒指，有什么特殊的作用吗？如何辨别外星人？
在查我？出什么事了？我怀疑我被发现了。怎么会这样？现在只是怀疑。韩子昂如果想确认我的身份，用地球人的办法根本行不通。只要我咬死不承认。如果这个数据无法被……没有如果，一定可以。我马上就成功了。那你小心，尽快将戒指取下。时间久了，这个戒指的放射性物质会对地球人的身体造成不可逆的伤害。我知道了。我得想办法尽快拆散陈初韵和韩子昂。这是您的蛋糕，请问要几个勺子？1个。可是你们3个人呢？就要1个，谢谢。给您。他有手，自己会吃。弟弟，你给我出来一下！你到底想做什么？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你就退出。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，我有我的原因。你是不是玩不起啊？我警告你，你别乱来。我先进去了，初韵还在等我呢。好，我陪你。我渴了，你去给我买奶茶。我们走吧，姐姐。你去。哎，不是想玩抓娃娃吗？我陪你。你就真的这么喜欢我吗？你究竟是谁？一直占据初韵的身体，到底是干什么？在外面注意分寸。受不了就赶快提分手啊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怎么，你现在就这么不愿意碰我吗？文燕回来了。我跟初韵喝1杯就行。初韵1杯，我1杯，你想喝自己再去买。姐姐，我们去抓娃娃。
该退出的不应该是你吗？这件事情说来话长，总之以后你们别再联系了。那他找我，我可管不着。你不懂，你们不合适。合不合适，你说了可不算。喂，吃冰淇淋吧。嗯，太凉了，喝这个。哎，对对对，这边是那边吗？我保护你。哇，哇！我来。你们慢点儿，下次再来玩啊。韩子昂这么喜欢陈初韵，都这样了，他都不生气啊？有谦，如果第一匹配值的两人最终能在一起，将会是一项重大发现。姐，最近跟姐夫的感情进展如何？这是你个小朋友应该问的吗？哎呀，你明天不是要生日了吗？姐夫有没有说怎么安排一下呀？我都没告诉他。说不定人家在给你准备惊喜呢。对了，这是我妈还有婶婶给你准备的生日礼物，他们特地把明天的时间留给你跟姐夫啦。你别瞎说了。那你明天记得好好打扮打扮啊。姐，冰箱里还有吃的吗？一天没吃饭了。那你赶紧去找找。生日是什么？你们星球不会连生日都不过吧？
生日就是从你出生的那天算起，每年的那一天就是生日。你生日是什么时候？你让我算算啊。好像也是明天。真的吗？那我们可以一起庆祝啊。好，我还是等他生日之后再和他说这些天的事吧。初韵，下班了，赶紧走，我们一起去过生日。好。那今晚我们吃什么呀？初韵呐，主编让你把这个 U 盘送到楼下餐厅。可是我一会儿……别可是了，很急呀。哎呀，拜托。好吧。烦死了。初韵，生日快乐！祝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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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谢谢大家。来，初韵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初韵，快许愿吧！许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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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许愿。跟我一起许愿吧。吹蜡烛，吹蜡烛，吹蜡烛。你干嘛？研究院派出先遣队来抓你，柳青，现在回去还能从轻处理。我马上就处理好了。主编，我还有稿没改呢，我先带赵维刚走了。初韵，生日快乐！我也先撤了。初韵，初韵你在吗？初韵，初韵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您稍后再拨。Sorry。不过是放弃了一个不合适的人而已，我一定帮你找到更好的。柳谦，你到底用我的身体做了什么？我都是为你好，你们不合适，在一起只会是你受伤害。伤害我的人到底是他还是你？
我怎么会害你呢？你们的指数那么低。指数，你就只知道指数？难道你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怪物吗？你就只会靠那些冷冰冰的数字去活着？你们所有人都在逼我做我不喜欢的事情，凭什么？我们是朋友。好像是，咱俩拼张看。文正，韩总，初韵呢？初韵今天请假了，没过来上班。听说了吗？他们过来了。跟韩子昂第一次见面的人是我，第一次跟他约会的还是我，难道不是因为他跟我的相处才跟你在一起的吗？你大可以去试试，看看他到底是喜欢我，还是喜欢你。初韵，你终于肯来见我了。我有酒吗？有。其实你知道吗？我今天来是跟你道歉的，所以你能原谅我吗？你喝多了。你先告诉我，你能不能原谅我？我都没生气，我原谅你什么？没生气。没有啊。我都对你做了那些事儿了，你不生气？初韵，你听我说。不行，我不能这么走了，起码要证明他爱的是柳谦，还是我。
你不信是吧？你大可以去试试，看看他到底是喜欢我，还是喜欢你。你怎么了？他说的果然是对的。初韵，你别碰我，阿子，我爱你，但我却感受不到你爱的人是我。